林心如、苏有朋、林心如、苏有朋，《魔术奇缘》自开拍以来就话题不断，先是传出安七炫、苏有朋两道帅哥因挑选角色举棋不定，险些影响开机，后又有消息称两位主演争唱《魔术奇缘》的主题歌。记者在《魔术奇缘》片场采访时，恰巧碰到安七炫在车上为该剧制片人试听他专门为《魔术奇缘》创作的音乐。 对于和苏有朋争唱主题歌的传闻，记者当然要好好问问当事人了。紧张哈吗？传闻一，两位主演争唱主题歌。这首歌是我专门为《魔术奇缘》创作的，我将和苏有朋一起用中文演唱。看来让苏有朋和安七炫共同演唱主题曲才是个两全其美的好办法。林心如将演绎一场轰轰烈烈的爱情。